舒淇曾是一位艳星，但后来她通过自己的努力将自己的衣服都穿了起来。后来的她名气越来越大，认识的人也越来越多，之后也经历了多次恋情，曾与王力宏同居6年，后被彭于晏苦追7年，最后却嫁给了她的男闺蜜。舒淇的家境并不富裕，甚至称得上是贫寒，所以她比同龄的人都更加成熟。后来为了维持生活，她16岁辍学开始赚钱养家，后来进入娱乐圈发展。刚出道的她以性感出名，所以追求她的人也很多。后来有人拍到她和王力宏同居，两人也宣布交往，他们的恋情维持了6年，也将要举办婚礼，但却遭到了王力宏父母的反对，他们的感情最终宣布破裂。在和王力宏分手后，舒淇又被彭于晏追求，当时的彭于晏真的很喜欢她，从两人的合照中就能看出彭于晏的眼神中都充满了爱慕。虽然他苦追舒淇7年，但是两人还是没能走到一起，而舒淇也曾和黎明在一起，而且他很在意这段感情。两人彼此陪伴了7年，却因为黎明父母的反对没能在一起。在经历多次感情后，舒淇最后和她的男闺蜜走到了一起，就是冯德伦。冯德伦在感情中可谓是个浪子，曾与多名女性恋爱，但遇到舒淇后便收了心，如今两人生活得很幸福。